大家好，欢迎收看11月21日的开市起跑线。港股周三早盘低开后迅速冲高，此后全天重窄幅震荡走势，恒生指数最高和最低分别见到19753和19576，收报19705，上升41点，升幅0.2%，成交再缩减至1146亿元。国企指数收报7091，上升9点，升幅0.1%。恒生科技指数收报4413，上升18点，升幅0.4%。沪深股市低开高走，上证指数最低见到3333，收报3367，上升21点。升幅0.7%，深成指最低见到10692，收报10827，上升84点，升幅0.8%。沪深两市合共成交16142亿元，较上日增加562亿元。人民币对美元中间价下调34点，报7.1935。人民银行公布11月一年期贷款市场报价利率 LPR 为3.10厘，五年期贷款市场报价利率为3.6厘，均维持不变。预计今年内将大概率维持不变。不过，考虑到要促进房地产市场止跌回稳和提振经济，以及有效应对可能出现的外部贸易环境变化，估计2025年人民银行将维持支持性货币政策立场，而为了缓解银行息差压力，未来转款利率进一步下调的概率较高，叠加正为支持国有大型商业银行补充核心一级资本的特别国债发行落地，明年 LPR 利率很大机会伴随逆回购利率进一步下调。快手1024第三季度纯利按年增长49.8%至32.68亿元人民币，稍胜预期的32亿元。非国际财务报告会计准则下，经调整利润净额达39.48亿元，按年增长24.4%，略低于预测的39.8亿元。Non IFRS 经调整 EBITDA 为55.78亿元，较去年同期增长12%。季度收入311.31亿元，按年增11.4%，当中线上营销服务收入达176.34亿元，增长20%，直播收入则按年下跌3.9%至93.38亿元。第三季快手电商 GMV 为3341亿元，升15.1%，其中有短视频引流直播间成交的 GMV 按季增长近40%。第三季快手平均日活跃及月活跃用户分别达到4.081及7.141，按年增幅分别为5.4%及4.3%。快手应用的日活跃用户日均使用时长达132.2分钟，快手应用的用户总使用时长按年增长7.3%，日均直播及短视频播放次数近1110。蔚来汽车9866第三季股东应占净亏损扩大至51.42亿元人民币，对比上年同期亏损为46.29亿元。非公认会计准则下，股东的经调整净亏损扩大至44.03亿元，去年同期亏损为39.48亿元，其内总收入达186.74亿元，按年跌2.1%。当中汽车销售收入为166.98亿元，按年跌4.1%。汽车毛利率为13.1%，按年提升2.1个百分点。集团整体毛利率为10.7%，按年提升2.7个百分点。第三季蔚来共交付了61855辆汽车，按年升11.6%。展望第四季，汽车交付量将介幅7.2万至7.5万辆，按年增约43.9%至49.9%，预测收入总额将介幅196.761至203.83亿元，按年增幅为约15%至19.2%。未来每股股价曾跌近7%，最低见到4.31美元，收报4.65美元，上升0.02美元。市场等待英伟达业绩出炉，俄乌紧张局势升级，道指周三曾跌194点，低见43074，收报43408，倒升139点，或0.3%。标指曾跌1%，低见5860，收报5916，跌0.7点。
纳指曾跌1.4%，低见18724，收报18966，下跌21点或0.1%。英伟达提前跌0.76%，收报145.89美元。因为美股收市后，英伟达公布了10月的2025财年第三季业绩，收入350.821美元，超预期的331.61美元，按年升94%，纯利193.091美元，升109%。调整纯利200.11美元，升100%，每股盈利0.81美元，超预期的0.75美元。按季表现方面，第三季收入按季增长17%，较第二季的15%重新加速。英伟达预期11月至明年1月的2025财年第四季收入375亿美元，超市场预期的370.8亿美元，按年增长70%，按季则增长7%。英伟达 CEO 黄仁勋表示，新 AI 芯片 Blackwell 已全面投入生产，出货量将在明年增加，而第四季 Blackwell 的营收预计将达到数十亿美元，而前一代人工智能芯片 H200 的销量亦大幅成长。 Cooper 和 Blackwell 的供应将维持短缺，预计2026财年仍供过于求。美国联储局两位理事发表谈话，其中较为鹰派的鲍曼认为降息要谨慎，因为通胀仍令人担忧，且就业市场强劲；而较为鸽派的库克认为联储局还是走在降息的路上，不过幅度和时间都取决于未来的经济数据和经济前景。今天介绍的股票是金山软件，股票代号3888。金山软件第三季度总收益和经营利润均实现了显著增长，并创下历史新高，主要受游戏产品的亮眼表现推动。办公软件及服务业务亦录得稳定增长，集团第三季度总收益为29.14亿元人民币，同比增长42%，环比今年第二季度则增长18%。其中游戏及其他业务收益为17.08亿元，占总收益59%，同比和环比分别增长78%和33%，主要由于剑网三表现出色以及剑网三无界的成功推出，提升了游戏人气，叠加其他游戏的积极营运和体验优化。办公软件及服务业务收益为12.06亿元人民币，占总收益41%，同比和环比分别增长10%和2%，主要由于在第三季度推出的 WPSAI 2.0，新增4个助手，为用户提供更便捷高效的创作体验，有力促进用户粘性和付费转化提升。集团第三季度股东应占溢利为4.13亿元人民币，同比和环比分别增长1351%和5%，毛利率为84%，较上年同期和上季度分别增长3个和1个百分点。在网络游戏业务方面，剑网三于今年10月发布了年度资料片，包括新门派、新等级上线以及创新玩法，进一步增强了玩家的情感体验和活跃度。科幻机甲游戏《解线机》于8月完成了首次公开测试，参测玩家热情超出预期，在全球范围内引发了广泛关注。该游戏的全球预约人数接近300万，在 Steam 心愿单最高排17位。此外，移动端游戏《剑侠情缘0》已获得版号，计划于明年上线。在国内个人办公订阅业务方面，集团持续优化 WPSAI 的产品功能，国内机构订阅业务依托 WPS365 产品的不断完善，稳步推进 SaaS 转型，拓展规模性民企和地方国企客户。海外业务亦保持健康增长。在 AI 的应用创新方面，集团推出了包括文字撰写 AI Docs 智能文档库、金山政务办公模型、 AI 智能助手 WPS0C 在内的一系列核心能力和解决方案，并发布了 WPS 鸿蒙版，进一步推动了 AI 办公生态的发展。建议买入价31元，目标34元，止损位29.5元，个人没有持有上述股票。接下来是研究部的每日外国实况。内地 A 股方面，内地股市造好，上证指数先跌后升，最多跌13点，低见3333点，其后止跌回升，最多升29点，高见3375点，全日收报3367点，升21点或0.66%，成交6278.58亿元人民币。深成指最多跌51点，低见10692点，其后转升，最多升131点。
高见10875点，全日收报10827点，升83点，或0.78%，成交9864.04亿元，沪深股市成交1.61万亿元。日经方面，隔夜道指跌逾百点。亚太区股市今日个别发展，日本股市回落，日经平均指数收报38352点，跌62点，或0.16%。美股方面，乌克兰首次向俄罗斯发射英国制造的暴风影 Storm Shadow 长城导弹，恐令战情恶化，刺激金价连升三日。加上投资者观望辉达 NVIDIA 业绩表现，美股周三个别发展，道指高开27点后，最多倒跌194点，低见43074点，最终反复回升逾百点。道指曾挫0.95%，以科技股为主的纳指一度下泻1.39%，两者其后回稳。美市收市，道指报43408点，道升139点，或0.32%，标指大致持平，报5917点，纳指挫0.11%，报18966点。美元方面，市场观望联储局利率政策前瞻看法及美国当选总统特朗普的政策。美元汇价周三再度攀升，终止过去连跌三天走势，美汇指数一度回升0.67%至106.92%。石油方面，美国上周原油库存上升，需求前景可能欠佳，抵消俄乌冲突可能升温的利好因素。国际油价周三偏软，合约于周三到期的纽约12月期油收市跌52美仙，或0.75%，每桶报68.87美元。黄金方面，俄乌冲突可能升级，避险资金流入金市，牵动国际金价周三上扬。纽约期金收市升20.7美元，或0.8%。每盎司报2651.7美元。谢谢大家收看今天的开市起跑线，再见。